闷的天气，怎么能船给绑在我那旁边？等一下摩擦了，油漆都掉。这里有一个浮球，还行，可以，身子好好。哼，这个小黄鱼很好吃的，就是太小了。哇，这是龟蟹。这个地方的方向不对，没什么东西好找了。你看那船现在就那样子了，没办法了。等下退潮了，叫他去处理一下。看这个就还好，有一条小鱼，不过眼睛的肚子那么大了，我就不要。这边有一条更大，都烂了，没办法捡回去，做诱饵也不行的。这小螃蟹有的看下来了，不会动的。这个还算行，可以回去。碗都直一个了，就可以装起来了。就要这个，不要鱼了，那鱼就臭了。哦，这个地方的泡沫球就比较多了。我等一下去卡，有用的给拿回去，没有用的他们清理队会来清理。现在这里有一个泡沫球了，哇，还长新的。这个一个都10几块钱的，实的。在不平的地方没办法了，人给滑下去了，糟糕！哎，这里有一条鱼，小的，金骨鱼啊，还好，这地方没太阳会好一点。有鱼的地方肯定不止一条。这个是牛尾鱼，跟牛尾巴一样。这个牛尾巴一样甩啊。不过这种有刺，这刺是很利的，是很毒的。这死都没关系，随便抓都没关系。看看塞什么呀？哦，半红可以。现在在这个地方，你看下面有一个泡沫球。这个不很好，这有网兜了。哦，这里还有一个，这个不要，这个等他们来清理。看看，白白的。我看一下，能吃的就带，不能吃的不带。哎，看。这边比较陡，没办法下去。这如果是下去，一般都有货，人会滑下去，没办法了。现在来到这个地方，你看海边有一块草地，不怕海水的。那里面有一个围起来的地方，一般那里面会有东西，它跟躲在里面的两边都出不来了。你看这个地方有一个，这个就放这里，等一下回来的时候拿。来货！洗干净一下看，不然黑里去了。还行，还没看清楚。哦，这什么？哦 ，yes。哇，这只牛尾鱼，小的，可以。这小的比那个金骨鱼好吃，拿去洗一下看。现在到这边了，浮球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，可以。还有这么多鱼，这可能得1斤多吧，应该是有吧。这都是好的，坏了我不捡。可以。现在全部煮好了，会不会好看？好了拿来煮，差了就不要。煮一盘出来。饭也吃完了，好了，今天就这样，再见。